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果冻。太讨厌了！大家知道我今天早上是怎么醒的吗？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下雨的，然后呢，这个车顶啊，就这个声音，而且有一阵雨特别大，就感觉就睡在外边一样，只是自己淋不到雨，就感觉睡到那个大天地里边。然后因为这个车子呢，车顶啊没有做那个隔音的，没有铺那一层东西，所以的话，一到下大雨就特别的痛苦。今天的天气呢也特别的阴，然后我把窗帘拉开之后，车里边还就是稍微亮一点。我当时刚醒来之后呢，没有拉开窗帘，车里边就感觉跟晚上一样比较黑，因为本来这个车帘呢，它那个遮光度啊就比较好，再加上天气特别阴沉。哎，现在醒来了，然后我就洗漱烧水，然后搞一点早饭。今天呢，这个雨声啊，滴答滴答就要伴随我一天了。矿泉水煮稀饭，纯净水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在车里用火一定要开得小一点。外边的风超级大，特别冷，路上的人很少，很长时间会过1、2个人，穿的都是大棉袄。因为我现在在窗口这里，上边留了一点点缝来透气嘛，吹进来的风都是凉凉的。冰箱里呢还有一点点存货，这个呢是我之前没有吃完的卤菜，放进里边了。这个袋子里边就是牛肉了，应该还有3块。吃这个吧，早上把这个估计就解决完了，就是之前的泡菜就剩这么一点了。为什么我出来呢一直煮的是小米稀饭？一呢，小米稀饭好熟；二的话呢，我也比较喜欢喝小米稀饭，养胃嘛。这从冰箱刚拿出来的，晾一会儿，待会儿应该就差不多了。这是之前没有吃完的一个红豆饼，待会儿稀饭熬好之后呢，我打算用这个小煎锅把它热一下。我现在呢把灯打开了，实在是太暗了，显得光线很不好。稀饭可以了，热一下我的红豆饼，这个应该不粘锅吧？红豆饼的外皮儿好，感觉好酥啊，火再小一点。开饭啦！这个勺子太小了，这一小碗稀饭要盛个好多下才能盛满。好烫，好烫！今天这一点菜就吃完了。好酥啊！